心脏扩大了，心衰、喘瘪、心慌、咳嗽，3个月恢复了。给大家说一个病案，昨天来了一对夫妻看病，这女方是看气血不好的，男方是看心脏病。他告诉我，大约在3年以前在我这看过病，我找病历看看。那女方是一个口腔溃疡，她的病根是上热下寒的胃脾症，那么咱没有用方去治口腔溃疡，而是治的寒热错杂的胃病，用的是甘草泻心汤，也符合医生钟情的治疗火火病的手段。吃了大约半月药就完全好了，这次看月事不调。男的告诉我，我也看看病。我说你这么结实有什么病？他说3年以前跟他妻子一起来看病，他是看的扩张性心肌病心衰，那心脏扩大，瓣膜都关闭不好了，另外症状也很重，喘瘪、心慌、憋醒、身体水肿，经常得齿、地高辛、输尿等等一些药。什么活也干不了了，因为家庭经济困难，就找了个单位做保安，那保安也干不了。我看看病历，在我这就是吃2个月的药，这过了3年，一切症状都没有，而且在医院做过 B 超的检查，只有心脏稍微有一点大，瓣膜完全正常。他说，去年下半年到新疆、西藏工作一段时间，干的体力活，感觉从那儿开始有点胸闷短气儿，一块再吃药调调。问我老杨，你给我看看用不用改方？我告诉他，你这病是3年以前治好了，这几年都没有事儿，那思路方子都对，你先照原方吃一下。中医有一个原则叫效不更方，你吃的效果好，就这么吃下去，多吃一段时间，效果不好再改方，这个效果不会不好的。朋友们，我给大家说这个心衰的病案，大家注意，一是吃药时间要长，二是不要觉得好受了就是好了，第三是注意不要劳累，别生气，不要吃太咸，另外也不用吃太饱，注意好这些事儿以后身体就会慢慢好起来。再见。